第221章云之。沙漠之中，尖锐的鹰豹之声在虚空之上响彻着。鹰豹声响起的刹那，一道影子闪现而出，略一停顿，再次出现之时，便是在那几百米之外。在这道影子消失之后的刹那，又是一道黑影紧随而来。这道黑影在空中飞掠的身形，犹如是那漂浮的柳叶一般，身姿摇曳间，速度与优雅完美的结合，极为的赏心悦目。这道黑影的速度较之前面的影子有过之而无不及，每次身形飙射间，一道淡淡的残影便会停留原地，片刻之后，在日光的照射之下缓缓消散。这一路暴掠而来，天空之上最多一次竟然同时出现了8条残影，可以想象黑影的速度是如何恐怖。随着一逃一追之下，萧炎的身影便是已经再次化为小黑点，出现在了黑袍人的视线之内。淡淡的抬头望着前方那拖着青莲座快速飞行的黑衣人影，黑袍人黛眉微皱，略微有些疑惑的喃喃声从袍下传出。这人的速度实在是有些诡异，在飞行之间竟然没有斗气外溢，这般完美的控制力实在是有些罕见。为何我从不知道塔格尔沙漠附近出了这等强者？这种速度即使是一些斗皇强者也难以比喻啊！若不是我有着风絮残影这等加速身法斗技，恐怕也不可能与之拉近距离。可即使是这样，似乎也总是难以真正的追赶而上。黑袍之下，一对细长的如画黛眉越皱越深，显示出其主人心中的疑惑。不能再继续这样拖了呀，不然万一沙漠刮起了沙尘暴，就得丢失目标了。缓缓地吐出一口兰花般的香气，黑袍人一对雪白玉手从黑色袖袍中滑出，然后缓缓结出印结，轻声喃喃道：“500米距离就能攻击，现在还差一点，加速吧。”随着音落，黑袍人脚尖轻点虚空，身体优雅地在空中略微旋转，一道残影驻留原地，本体却是诡异的消失，再度出现时已经是在100多米外。老师，我们似乎惹到马蜂窝了。察觉到耳边略微有些异样的风声，萧炎眼角向后瞟了瞟，瞧得那身形闪现而来的黑袍人，不由得在心中苦笑道：“来的是那位斗皇吗？难怪能追赶上来。”药老轻叹了一声，旋即戏谑道：“我看那黑袍人似乎对你有些好感啊，要不然试试他会不会再次饶了你？可还是算了吧，上次或许只是他怜悯我这可怜虫而已，这次可不一样。异火这东西诱惑力太大了，我与他又不认识，他只要脑子没有被门夹过，我想应该会很干脆的把我解决，而且是还没有半点迟疑那种。”闻言，萧炎干笑了一声，刚欲催促药老加快速度，心头猛然一紧，全身的毛发都是在此刻倒竖了起来。小心！风旋臂！淡淡的清冷喝声以及药老的急喝声忽然突兀的响彻而起，而随着喝声的落下，萧炎面前几十米处的空间骤然扭曲，一片完全由狂风而凝聚成的实质墙壁豁然成型，墙壁之上无数锋刃疯狂地旋转着，看这模样，谁若是一头撞了上去，恐怕会立刻被无数锋刃切割成一小片一小片的肉丝。睁大着眼睛死死地盯着那越来越近的锋刃墙壁，萧炎的瞳孔在此刻几乎缩成针孔大小，犹如惯性的使然。他已经死死地将速度压了下来，可身体依然是在狠狠地对着锋刃墙壁撞击而去。哇呀！停下来！心中的骇然让得萧炎脸色一片惨白，而就在他的身体距离锋刃墙壁仅仅只有几米距离时，森白色火焰猛然从其体内腾烧而出，他的身体也是犹如忽然被钉子狠狠地钉在半空中一般，极其僵硬地静止了下来。身体静止在半空，萧炎嘴唇微微哆嗦着，在他面前几公分处，巨大的锋刃墙壁正犹如绞碎机一般，互相间狠狠地摸动着，一道道锵锵的声响不断响起，颇为可怖。几滴冷汗从额头之上滑落而下，萧炎的声音兀自有些颤抖：“他妈的，这也太狠毒了！把异火交出来吧，我并不知道你是何方强者，不过得罪一名6品炼药师并不是什么明智的决定。”平淡的清冷声音缓缓地在身后响起，声音中略微有几分气喘。显然这般突然的出手
也让得他略微有些吃力。哎，老师，准备拼命吧。听得身后的声音，萧炎顿时轻叹了一口气，逃跑计划已经失败，现在也唯有开始最惨烈的正面战斗了。哎，尽量吧，还是那句话，与斗皇强者战斗，我能保你性命，可我不能保证一火。药老也是叹了一口气，无奈的道。闻言，萧炎苦笑了一声，道：没有了命，要再多的一火能有什么用？还是先保命吧。手掌托着青莲座，萧炎凝望着莲心处的火焰，轻吐了一口气，声音因为长久的飞掠，略微有些嘶哑的道：好吧，你赢了，东西拿去吧。说着，萧炎将手中的青莲座对着身后随意的抛了过去。而在青莲座离手的刹那，萧炎脚掌猛地一踏虚空，背后双翼狂震，身体暴冲下地。瞧得答应的这般干脆的萧炎，黑袍人明显愣了一愣，瞧得那缓缓飘过来的青莲座，再望着那猛然暴冲的萧炎，迟疑了一下，便是放弃了拦截，背后轻易一震，就欲扑过去将青莲座夺回。就在黑袍人距离青莲座上有10几米距离时，一股凶猛的吸力猛地自地面下传出，半空中的青莲顿时爆射而下。嘿嘿，抱歉了。落下地来，萧炎手掌一招，青莲座再度落回手中，嘿嘿一笑，也不回头，双翼猛地一扇，地面上的黄沙猛地暴涌而起，只是片刻时间，便是弥漫了这片天地。身体悬浮在半空之中，黑袍人冷冷地望着那些升腾而上，将视线遮掩的黄沙，低低地冷哼了一声，根本没有理会黄沙，目光在黄沙弥漫的下方扫了扫，纤手飞快地结出手印，轻喝道：四方封闭。随着黑袍人喝声的落下，4扇巨大的封闭突兀地出现，并且将附近近100米的范围全部笼罩在了其中。在封闭出现的刹那，地面上正想借助着黄沙的遮掩而逃跑的萧炎顿时停下了脚步，傻傻地望着几米之外的巨大封闭，半晌后苦笑道：这一下是真的要拼命了，这家伙也太冷静了，竟然能在这么快速的时间内选择最有效的拦截。阁下，我的耐心有限，你已经快要接触到我的底线了。略微有些冰寒的淡淡声音再度在头顶上空响起，黑袍人冷冷地瞥着那黑衣背影，缓缓地落下地来，纤细的左手间实质的小小风旋，调皮地旋转着，释放着凶悍的劲气，右手一晃，一把模样有些奇异，并且散发着淡淡青光的长剑浮现而出。唉，轻叹了一口气，萧炎微微蹲下身子，将青莲小心翼翼地放在沙丘之上，轻吸了一口气，清秀的面容间无奈的颓丧迅速消散，取而代之的是那被逼得走投无路，准备即将狗急跳墙的阴森狠厉。站起身来，缓缓地转过身，萧炎终于是首次正面对着这位神秘的斗皇强者，手指轻轻地刨动那戒，巨大的漆黑玄重尺闪现在掌心中。手掌紧握着玄重尺，萧炎将之虫插在沙丘之中，冲着黑袍人微微耸了耸肩，笑道：看着我的容貌，你应该有点吃惊吧？你们在沙漠中随意救下的一个少年，竟然会是最让得你们头疼的家伙。吃惊，的确很吃惊，因为这吃惊已经快要到了震惊的地步。在萧炎转过身的刹那，黑袍人的身躯骤然僵硬，黑袍下的一对美丽眸子布满错愕地望着那张含笑的清秀面孔。他没想到，这几乎差点让得自己一行人功亏一篑的人，竟然会是这个小家伙。这何止只是吃惊啊，简直就是被天雷劈中一般的震撼了。黑袍之下，黑袍人的胸脯明显剧烈地起伏了一次，一口长长的气息被吐了出来。黑袍人的声音中兀自有些难以置信，他低声喃喃道：怎么可能是你？怎么可能是你？听得黑袍人嘴中重复的话语，萧炎烧了烧头，低头瞟了一旁的一火一眼，无奈的道：抱歉，我很需要他，所以我不是让你回去吗？你还在沙漠里面乱闯什么啊？黑袍下女子的声音忽然略微有些愤怒。啊！被黑袍人的态度弄得一愣，萧炎有些哭笑不得，摇了摇头道：这位大姐，我来沙漠就是想要寻找一火，而且我也早就知道美杜莎女王手中有着我所需要的东西，我为什么要走？一火现在在我手中，想要我交出去，阁下还是自己动手来拿吧。
不过在下也绝对不会轻易放手便是。萧炎豁然抬起重尺，指向黑袍人，颇有些豪气地笑道：你瞧得萧炎的举动，黑袍人着实是有些气乐了。这才半年不见，这家伙竟然便是敢向自己挑战了。黑袍之下，一双美眸又气又乐地望着那一本正经向自己挑战的萧炎，良久后苦笑着摇了摇头，先手上的劲气缓缓收敛。他实在是对这家伙有些下不了手。唉，真是个冤。心中这般想着，黑袍下那张俏美的脸颊却是浮上了许些绯红，无奈地摇了摇头，沉吟了许久时间，心烦意乱挥着手。素来以矜持淡雅自持的他，却是忍不住地轻斥道：滚吧，滚吧，拿着一火快滚，就当今日我没追上你。啊！黑袍人这更加离奇的举动，直接是让的萧炎脸庞上瞬间布满了呆滞，半晌后方才兀自有些不敢相信的道：你不要一火了？我没有太大的义务帮古河做太多的事，这次冒险护卫他们进入沙漠，已经是尽到最大的本分了。黑袍人淡淡的道。说着，他忽然偏过头望了眼身后的天空，然后转身便走。无语的望着转身就走的黑袍人，萧炎忽然道：你干嘛去？黑袍人微微一顿，沉默了一会，方才轻声道：有追兵来了，你先走吧，我挡着。那个大姐，你确定你脑袋不是被门夹了？难道你是我哪门亲戚？大姨妈？嘴角微微抽搐了一下，萧炎实在是有些忍受这女人的怪异举止，忍不住的大喊道：滚！听着萧炎这话，黑袍下顿时传出一道羞怒的斥喝，袖袍一挥，一股黄沙气剑狠狠地对着萧炎爆射而去，在即将到其脑袋时砰然爆裂开来，洒了他满头的黄沙。连忙挥开黄沙，萧炎目光扫向那条即使是被大黑袍包裹着，可依然是隐隐透露着几分窈窕的动人背影，满头雾水地叹了一口气，低身将青莲坐托在手掌之上，忽然似是想到了什么，身体骤然一僵，豁然抬起头来，眼睛死死地盯着黑袍人手上那把泛着青光的奇异长剑。慢慢的，那黑袍身影忽然在脑海之中与当初那位敢与紫金翼狮王相抗衡的雍容华贵的美丽身躯缓缓地融合在了一起，再不分彼此，极其完美而契合。脑海之中犹如是一道雷霆劈开了重重迷雾，一个淡雅却让得萧炎难以忘却的名字缓缓地从记忆深处涌现而出，最后犹如烙印一般狠狠地印在脑海之中。随着这个名字的涌现，面前黑袍人那先前本来傻得有些可怜的举动，却是让得萧炎鼻尖有点泛红了起来。云芝，是你吗？哈哈，我爱死你了！哈哈！漫天风沙之中，少年那洋溢着得意的狂笑声忽然顺着狂风的吹舞传进了转身而走的黑袍人耳中。这一刻，黑袍人娇躯骤然僵硬，纤细的身躯在狂风中犹如随风摇摆的美丽牡丹，高贵而优雅。